前主播蒲恩志故技重施透视装墙板面，这位穿得如此性感的直觉就是韩国前主播蒲恩志。日前他帮新人团体 History 主持 Showcase， 你看看连偶像都忍不住过去调戏他，想当然而隔天的报道也都是蒲恩志身材好好哈密达，蒲恩志跟沙朗史东一样性感哈密达，蒲恩志使出透视装版面全雷打。哎呀，好像没人注意 History 是谁，只能说 History 请主持前没做功课，毕竟他以前就是靠透视这招打开知名度的。내일영상을보시면북한과강원중북부지방충청내륙에는시간당30mm 안팎의강한비가내리고있습니다。30岁，他原本是气象主播。但他穿成这样，大家都满在研究他的小可爱，让他成了话题人物，他也再接再厉。哎呀，学起来了，想要在演艺圈搏出头就得跟他一样露个什么抢镜。虽然骂声不断，但仍顺理成章加入演艺圈，成为韩国版周六夜现场班底。이렇게찍고달리시면빨리쓸수있겠다그냥토요일밤을즐기시는거예요이렇게피를맞으면서이렇게看来演艺圈真的比较适合他。세상을열어주는New 한국어교시蒲恩志穿透视装抢走男团 History 的风头，抢走风头就是西松嫩贝萨达。西松嫩贝萨达，贝萨达是被抢走的意思。例如，男朋友是男家亲骨，男家亲骨贝萨达就是男朋友被抢走了啦。男家亲骨贝萨达。威武龙，人家亲骨白色的苹果娱乐 online 尺度还可以再大一点，报道。